深入西部，探寻来自民间的声音。我看到很多东西，它正在流失。如何保护？把这些好的东西就变成是未来的流行的东西，这个是最好的一种保护。名人面对面对谈李泉。今年夏天，音乐人李泉离开了城市。新疆的喀什，西藏的日喀则，青海的斑马线，这些平日里游客更多时候用眼睛去欣赏风景的地方，李泉带着录音设备开始了他的聆听和游吟。他说，在这些地方有让人思考的声音，和那些声音在一起，对他而言是一场有故事的旅行。前两个月就是去拍了一个纪录片，这个纪录片他在聊的一个东西就是关于中国的一个民族音乐的一个状况，都是去一些真的是非常山里的去过了这么一段日子，很难忘。我们每天去那儿，我们先要在拍这个片子之前要做很多的功课，对于我们在不同的一些民族，它真正保留现在到现在还有哪一些的种类，然后哪一些种类里面现在现存于多少。因为我真正走到那些地方的时候，我发现啊，我们曾经有过的很多的一些文化音乐现在已经没有了。大概我们现存过的这些文化跟音乐，我都不知道现在存下来有没有10%。它就已经失传了。你到那个地方去以后，你会发现这一个东西曾经有过的，或许说在我们的书本上根本就没有被记录下来的有更多。这个是我们现在中国的文化跟中国的音乐的一个现状。其实流失的这个情况可能大部分的朋友都不知道，因为他们根本就不知道他们存在过。我看到很多的老人，他去唱这些歌，他在表现这些东西，连他家里的人都不会，他的儿子都不会，他的孙子更不会，他的孙子唱着港台的流行的歌曲，或者是我们现在网络上的这些。民族音乐流失的状况非常严重，许多声音在书籍里面是有记载的，但是去到当地却已经找不到了。李泉和他的朋友们希望在旅途中把那些声音像罐头一样保存起来，几十年几百年过去，即便有一部分已经消亡，却依然可以像开罐头那样开启一罐有故事的音乐。年轻人已经完全对自己的这个音乐啊没有兴趣，但是你会觉得说他们很正常，因为我们从小也是一样啊，什么时候对自己的民族的东西有过兴趣？我也是学过那么久的西洋的音乐，然后流行音乐做过那么多唱片，然后再回来对那些东西觉得啊真的是好，我们怎么可以就让它这样去流失。李泉关注民族音乐已经很多年了，他明白音乐传播的载体总归得是人，然而民族音乐离市场太遥远了，如何抢救，如何让更多的人传唱甚至走向世界，他有一个大大的理想。那么像你这一次采风之后最终的成果会是什么？我觉得成果是说我一定要坚持把这个我的理想之一啊，就是要把这个世界音乐的这个厂牌要做起来。因为这个世界上很多的一些文化，如果你不引起大家的关注，它就是会被流失。如果你把这些好的音乐，现在现存的这么一个很少的这些好的音乐，你能够留下来，不仅是被我们国内能够走到世界上去，你能够有一首歌两首歌被世界上的人聆听到并且很喜欢的话，它就自然而然的会形成一种对这个东西的关注。就像我们今天的整个一个流行音乐走到现在，我们会发现说黑人的音乐很受人关注，无论是从 rap 还到灵歌 R&B 所有这些东西，它就是从某一个机会在美国被主流市场开发出来，变成是街头巷尾的年轻人的一个的楷模的时候，这种文化的形态它会被保存下来。
除此之外，文化是没有理由被保存下来，用保存这种方式已经是没办法了，就说明你已经快不行了，我们要去保存。我觉得我们应该用更主动的一些方法，把这些好的东西就变成是未来的流行的东西，这个是最好的一种保护。当然这是一种理想，说在我们30-40年代那个时候啊，在上海不光是电影、文学、音乐，所有的东西都是在亚洲是最领先的。在那个时候有很多的一些外国人来这里留学，他们来学习怎么唱片制作，他们来学习怎么去让一个明星可以成名。多年前，李泉给范晓萱写《我要我们在一起》，让她开始成为自己想要的样子。在那之前，范晓萱一直是个唱儿歌的歌手。风远远地吹着我的脸，我的手，我的发，我的心，我的眼睛。他为赵薇写的《天使旅行箱》一度入选中国原创音乐流行榜，不过再后来看到的李泉很多时候是歌手旁边的嘉宾。李泉与古巨基，李泉与杨宗纬，却很少看到他自己。他换了一种方式爱音乐，他说，我找到了与音乐相处最好的方式。回想起5年前咱们聊的时候，那个时候你有颇多的感慨，比如说关于唱片工业，好像在逐步式微，甚至走向某种消亡。那现在又过了5年，你怎么来描述现在的这个状况？到底是更好了，更差了？是你怎么来看？我先不说这个外部的状况，我先说自己的状况。在那个5年前，我可能还有哀叹的时间，我还会跟他哎呀怎么会这样啊，埋怨或者。我觉得现在已经没时间去做这件事情。现在就是你感兴趣的事情赶快去做吧，因为你的时间很少，你想做什么就用力去做一下，但是也不会像以前那样强迫自己要去非要在唱片或者怎么样要去被人懂，或者是被这些人理解，或者是你一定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我已经完全没有这种欲望了。你就是把自己一件一件觉得有意义的事情，你就去推动它往前走一走。如果碰到阻力太大了，你就停一停，因为有很多的事情你是不能去改变的。现在的李泉很忙很忙，对于音乐，他有6件事情要去做：他要坚持自己的创作和搞乐队，要玩电子音乐，要和爵士大乐团合作，和顶级品牌钢琴合作继续弹钢琴，传播民族音乐，还有创立音乐剧。他称自己的6件事情为6管齐下。有的时候音乐里边你会觉得门户之见特别严重。以前我在念音乐学院的时候，我写歌跟唱歌是偷偷摸摸的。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音乐学院它整个一个对流行音乐是非常藐视的。他会觉得说，你弹古典钢琴的你可以去唱这样的歌呢？我就被我的老师教训过很多次。后来我自己长大了，毕业了很多，我在看待很多的一些音乐的领域的时候，有很多的，我是做爵士的，我不喜欢摇滚，我是做摇滚，我不喜欢民谣，我是做民谣的，我其他其实也不会，我也都看不起或怎么样，其实是不对的。做音乐的人他是很自由的，一个真正的音乐家他的心是非常宽泛的，因为他不用其他的一些形式去对待这个世界，他用音乐，他应该是宽的。有门户之见的那个应该还没有到真正做音乐的一个境界。李泉想做一台音乐剧，这台音乐剧与流行音乐有关，他想重现一段许多人都不知道的历史。曾经有那么一个年代，中国的流行音乐是全亚洲的先锋，甚至有一首中国人的原创歌曲经美国人改编登上了1951年全美音乐流行排行榜的前3。
音乐剧是也是我的理想之一了、嗯、我想做一部音乐剧。你的理想怎么总离现实这么遥远？但是我这个理想啊、嗯、跟我很近，因为我、嗯、我在念中学的时候、嗯、我的一个钢琴老师、嗯、他的先生是当时上海文化局的局长，我们从小跟老师的关系都非常非常好，因为一代一嘛，一代二、嗯、都是那种从小跟老师一块长大的。对，有一天我在家里，他家吃饭，吃午饭，然后他的先生就跟我说了一个故事。他说在他年轻的时候，1979年，那个时候中日刚刚恢复邦交，大概2年还是1年，我忘了。他说刚刚恢复邦交，日本所有的音乐界的大佬都来上海来参加一个类似于中日文化研讨这么一个活动，是他去做的招待。他当时是一个年轻的干部，还没有当局长，是一个外事科的一个科员。他带着这些大佬，什么 Sony 的这个老大啦， NHK 的老大啦、嗯、所有的这些，他带他们完成所有的这些例行公事的时候，这些人同时跟他要求了一件事情，他说你能不能帮我们找到这个人，他是当初我们20-30年代来上海学习音乐，学习唱片操作，学习所有的这些以后在日本去发展这个流行音乐体制的这么一个人。那位老先生是当时他的家族是中国音乐的一个启蒙。李泉说的老先生叫李景光，李景光以及他的家族是中国流行音乐的先驱。他的哥哥李锦辉上世纪30年代创办明月歌剧团，周璇、聂耳等艺术家就是从这里走上音乐之路。李锦光当时是明月歌舞团的编辑，为当时上海滩最红的歌星如周璇、李香兰等写了许多名曲，公众所熟知的夜来香就是出自他的笔下。我外界也是茫茫，言而却也云可假。在我们30-40年代那时候，在上海光是电影、文学、音乐所有的东西都是在亚洲是最领先的一个阶段。在那个时候有很多的一些外国人来这里留学，他们来学习怎么唱片制作，他们来学习怎么去让一个明星可以成名。这跟我们现在是不一样的。我们现在改革开放初期的时候，很多人要跑去国外啊、要去做什么，那个时候是有一点颠覆的。1940年，由上海滩著名歌星姚丽演唱的《玫瑰玫瑰我爱你》红极一时。很快这首歌走出国门，美国歌星弗兰基莱恩将其翻唱，在美国迅速走红。所以我想做这部剧，第一个是因为我尊重这段历史，我想把我们中国很多在文化上的一些东西啊能够表露出来。因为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年轻人就像我们那个时候年轻的人一样，我们喜欢美国的音乐，我们喜欢欧洲的音乐，我们喜欢日本的音乐，我们喜欢很多好像在当时，因为那个时候中国百废待兴嘛，很多东西都是人家过来然后我们就接受。可是我想告诉他们说，我们在我们的历史上也出现过非常很棒的东西，我们也文化输出过，并且我想把这一段历史用很多娱乐的方式去告诉他，让这样的事情啊为更多的人知道我们其实不要妄自菲薄。我们现在很多每次我在看到那么哈韩的那么哈这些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说有很多东西你不要去我们其实是流传下来有很多很好的东西，我们并不是说要拿那些老东西再去发扬光大，而是说这种精神你要有，你要对自己有这样的一个自信，就是你在文化上你还是可以去做很多去影响其他民族的东西的。所以我想让更多的人了解这样的一种精神。对，但这所以我想去做这部剧。这部剧无论是5年、8年或10年我都会去做。那个童年的阴影对我来讲太沉重了。
我没有办法去把它忘记。我们的艺术叫要你是等于先强迫你结婚了以后你再去找你恋爱的感觉吧。嗯，这样而且还得是你自己的摸索。 对， 对吧，如果你要是这一辈子比较惨的人是结了婚以后一辈子都没有恋爱的感觉，对吧。见过李泉的人对他最深的印象往往和钢琴有关，然而这优雅的琴谱曾经是他逃之不及的噩梦。2012年仲夏，李泉在苏黎世写下一段回忆：从小父母不在身边，四岁习琴，不知这世间尚有他物，就算是过继给音乐了吧。你知道我们在小时候弹爸爸的东西是最讨厌的，又难听又难弹，哦，那很难记。我记得我第一次小时候开小的音乐会，我每个人都每年都要开一个音乐会，我是在12岁的时候，我弹一个叫巴赫的一个叫意大利协奏曲，那首曲子很长，大概你整个弹下来要35分钟，我整整背了一年半。把所有的这首曲子背下来，当然你这个音乐会还要背很多其他的一些，但是这个是主要的。我们音乐会的组成大概是1个多小时嘛，你有练习曲啊，你有小品啊，你有前奏曲啊，你还要加一首分量最重的协奏曲，啊，组成一个音乐会。我第一次个人的音乐会就是因为弹巴赫，啊，中间就停下来，我完全忘了后面是什么。我第一个乐章弹完。我把手放上去要开始弹第二个乐章的时候，我脑子里面完全一片空白，第一音在哪里完全想不起来，我背了一年半的东西，嗯，整个一个音乐厅从鸦雀无声到交头接耳，慢慢声音开始大，因为说能这么聊，这个小孩怎么回事，为什么放在那儿就待在那儿。我那天的收场就是我站起来就下去了，因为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弹，所以这是我人生的第一个打击，特别重。对，我们再回到巴赫。但是后来你有没有去过巴赫的故乡去？有啊，去朝圣一下这位祖师。我有没有把童年的那个阴影在他的照耀下？所以后来我有很多东西，我喜欢看书是因为什么？是因为我有很多不解。嗯。巴赫是我不解的一个人。嗯。我不了解他为什么写东西要写成这个样子，写的那么复杂。当你了解的宗教、了解的历史，有很多东西的时候，你对他们就了解了。嗯。后来我非常喜欢巴赫，因为我看了很多宗教方面的书。嗯。一个在那个时期，因为巴赫在他生长的时期是中世纪已经结束了，啊，宗教已经开始在慢慢打开。但是呢，嗯，那个你知道中世纪那几百年对于欧洲人的影响，那个思想体系的影响已经是根深蒂固到一种程度。嗯，就是他的一生都是上帝的，在这个世界上没有比那个更美好的事情，所以他所有的在里面罗织的在音乐体系上面的东西都是在跟那个对话，他没有在跟任何人对话。嗯，所以当你理解到这个的时候，你会用一种不一样的心态去理解他的音乐。嗯，那个不是一个12岁的小孩可以理解的，因为那个时候你对他的东西完全你可以把它背出来，但是你完全不理解的是什么。是的，这样想一想，我们的很多艺术教育多么的失败呀，啊，是不是？没有办法，多么的欠缺，多么的缺失。我们的艺术教育是等于先强迫你结婚了以后，你再去找你恋爱的感觉吧。嗯，这样。而且还得是你自己的摸索。对吧，如果你要是这一辈子比较惨的人是结了婚以后一辈子都没有恋爱的感觉，对吧。对，这个是也有很多人这个就很悲惨。 你这个故事真的是太打人了，就是你突然间就把你投入了那个情景，一个12岁的孩子他苦练了一年半，背了一年半的东西，然后就在那儿卡壳了。对，然后这个所以你知道我有多恨吗？
我真的是恨，这个是真的是恨。看着天亮，生活又开始重复。李泉在很多场合说起过小时候接受古典音乐教育为他留下的创伤，一直到大学毕业三年以后，他还会突然从噩梦当中惊醒，突然想我的音乐会弹什么，比赛要弹什么样的曲目，而后突然想起自己已经毕业三年，已经离开这样的日子很久了。很多人在形容，就是在我们这个体制下成长起来的已经是音乐家，他对于忧伤的很多的理解跟西方人也是不一样，因为你真正到了你表现的时候，你才会把你童年的那个感觉带出来，那个是最真的感觉。就像我现在在唱歌，很多的时候我会觉得说，你其实是在很多唱你童年的感觉，虽然你的歌词你的音乐已经是成人化的东西了，但是你真正的情绪是那个无知的那个童年的情绪。所以在童年的时候反倒为赋新词强说愁，就到了年长的时候重新再唱的时候，唱的是真实的童年的忧愁。我认为一个艺术家他如果能够在长大的时候能够接触到童年的灵魂，那个是一件蛮幸运的事情。哎，你用一个好生动的故事和特别精准的总结，让我突然理解了什么叫赤子之心。为什么赤子之心是如此的难能可贵？非常可贵，因为当你过了这段岁月以后，你常常会，你自我就已经丢失了那个东西，很自觉的就丢失了。你有意的保护过吗？还是很幸运的，我没有有意，我只是觉得那个童年的阴影对我来讲太沉重了，我没有办法去把它忘却。走在半空中，要人民的风，就快要把我吹落。你在哪一头说你不爱我，我挂在风里颤抖。走钢索的人不害怕牺牲，只求你一句爱我。往前是解脱，后退是自由，我应不应该回头？风吹动。接着下来为您播出时事直通车。我看不清楚。